大家好，今天要给大家推荐的电影是《水中仙》。在爱尔兰的一个宁静的小渔村，长发男是一个朴素单纯的渔夫，每天靠着出海打鱼为生，过着日复一日的海上生活。可是有一天，他却在渔网中发现了一个美丽且神秘的女人。虽然最开始的时候，他觉得这个女人已经死了，可是没想到她却睁开了眼睛，活了过来。长发男要把她送去医院，可是女人坚持不肯，并说她不能见任何人，除了长发男以外。长发男认为这个女人也许就是水中仙，于是把她安置在了自己的海边小房子里。一次出海打鱼的时候，女人坚持要跟着去，长发男没办法，便带上了她。在大海中，女人唱起了美妙的歌，没想到这歌声竟然让长发男的捕捞大丰收，连他自己都难以置信。于是每次出海的时候，长发男都会带上这个女人，每次都满载而归。但女人一直坚持她的原则，那就是不见任何其他的人。但一次捕鱼的时候，女人却不慎被两个鱼商看到，长发男这才坚信自己的遭遇并不是幻想。长发男有个残疾的女儿，自从因为酗酒和前妻离婚后，女儿便由前妻和后爸抚养，但长发男也会定期去看望女儿。长发男把海女的故事讲给了女儿听，这激起了女儿的兴趣，于是偷偷跟着她来到了河边的小屋，发现了海女的存在。慢慢的接触中，女儿和海女成为了好朋友，而长发男也和海女发生了关系，陷入了疯狂的热恋中。但好景不长，一次长发男的前妻载着丈夫和女儿醉酒驾驶的时候，撞上了一辆疾驶而来的车子，导致丈夫当场身亡。但幸运的却是医生告诉长发男，帮女儿找到了合适的配型，女儿又可以站起来了。可是在医院里，海女却碰到了和长发男前妻撞车的人，原来他就是海女的丈夫。长发男的前妻告诉他，虽然海女能给他带来好运，但同时也会带来厄运。长发男也知道他们不是同类，不可能长久的在一起，于是在醉酒之下忍痛开着船把海女拉到了孤岛上，想要将她放生大海，任凭海女如何叫喊，长发男还是开着船走了。但没想到第二天酒醒后，在女儿看电视的时候，长发男却无意中听到了海女曾经哼唱的那首歌曲，这才意识到她根本不是水中仙，因为这首歌并不是她的原创，所以他赶紧驾着船又来到了那个孤岛，发现了躲藏在石头下面的女人。经过女人的讲述，这才知道了事情的真相，原来女人曾经是个毒贩，那天她和丈夫在海上运毒，却被警察发现，不会游泳的丈夫只能让女人带着毒品跳下海。女人游了很久，最终体力不支，差点死掉，但却幸运的被长发男捞起，这才有了后面的故事。长发男把女人带回了小屋，可是没想到却恰巧遇上了前来找寻毒品的丈夫和毒贩的人，他们拿枪威胁女人交出那些密封的毒品。最终女人为了长发男和女儿的安全交出了藏起来的毒品，但当他们拿到毒品的时候，女人趁机把他们推下了海，不会游泳的丈夫最终淹死在了海中，而警察来到后带走了剩下的毒贩和女人。后来经过审判，女人被无罪释放，并且和长发男结婚，组成了幸福的家庭，故事得到了圆满的结局。这是一部穿着奇幻外衣的语言，它所讲述的一切其实都基于真实，探讨的是关于爱、希望和对于不可思议的事物的信念。可惜影片却并不如现实八卦那般让人振奋，电影缓慢的节奏和压抑的气氛对观众而言是一种考验。